云深偏科研，神学神秘学尖端数理化的大咖云集，夷陵片应用和许多食品化工制造电子集团有深度合作。LHW 大学就是当老师带学生，走科普项，做论文和研讨路线。保护区和繁育中心相对简单明了些，想去的话最好学学兽医啦、畜牧啦、驯养啦，能直接跟动物打交道的技能。当然，这些只是比较简略概括，各家之间的交流互通十分密切，核心往往互相认识，甚至沾亲带故，同业交流会、人才互换之类更是从未间断过。为什么一定要考狩猎许可？原因再简单不过了。面对神秘动物，没有该许可的人，无论任何状况禁止攻击，也不允许做出可能对动物造成伤害的任何反应。也就是说，只有在持有这张纸的前提下，遇到危机状况才可以进行正当防卫和反击，反之，死了活该，连转身逃跑都有可能被告上法庭。在生死攸关这个大前提下，即便学院不做要求，出于保命，大家都不得不硬着头皮去考，尽管它很难，十分难，非常难。毕竟，让疏于锻炼的学生们和职业猎人争夺名额，劣势不能更明显。所以，每年临近报考月份，神研班总要开始集体找借口，请假集训，外出涂泥巴、蹲土坑、钻树林，要么就是在教室肆无忌惮的大谈猎枪、陷阱和烧烤。魏无羡出身夷陵，从懂事起就在研究所里厮混，上头又有一对把大好事业抛给合伙人，执意跑去拍纪录片的叛逆爹妈，有1000万种单独直面这些写作神秘、独作危险的生物们的可能性，自然是卡着年龄下限去考下了狩猎许可。但实际上，在班级里浓烈的备考气氛带动之下，他也难免开始思考起关于未来这个神圣的课题。以后大家会做什么呢？我又该做什么呢？像所有18岁的小男孩一样，魏无羡陷入了迷茫。他只是习惯性的接触着习惯了的一切，没尝试过其他。或者继承研究院，或者加入为长泽藏瑟瑟的队伍去拍纪录片。除此之外，他从来没想过第三种选择。要不开个花店，开在研究所门口，白天插插花，逗逗买花的人，晚上闭店，把卖剩下的扎成花束，给蓝忘机当下班礼物。要不找个山清水秀的地方，种种田，保护区地广人稀，土豆和玉米应该蛮好种的，累了躺下晒晒太阳，说不准还能跟出来编号轻点小仔的蓝忘机隔墙偶遇。魏无羡想着想着，思绪难免有点飘，脸上也挂起了意义不明的微笑，并一直保持到了下课，并在30堂偶遇蓝忘机为止。魏无羡吹了声口哨，抛下伙伴迎了上去，不好意思公然搭肩搂背，便插着裤兜冲着那人一个劲的笑。蓝忘机也和同伴低声说了一句，便来和他结伴打饭，问想吃什么。魏无羡笑嘻嘻道：你。蓝忘机瞥了他一眼，不应声，打了魏无羡喜欢的双份辣的牛肉面线，又去给自己打菜。魏无羡美滋滋的拿了个空托盘跟上，蔬菜蛋羹点心，蓝忘机那里放不下的就往他这边塞。魏无羡，别拿太多了，吃不完还得打包，下午咱俩都忙，没时间送回去的。蓝忘机，实验室有冰箱。魏无羡，好吗？两人一路交头接耳。博士班今天集体行动，占了张整桌，两人挨边坐下。蓝忘机看了一眼魏无羡，欲言又止。等他再抬起头，被魏无羡抓了个正着。魏无羡一手托腮，一手给蓝忘机夹菜，道：二哥哥看什么呢？想说什么就直说呀。蓝忘机，回去再说。魏无羡叼着筷子尖抿嘴笑，道：看来是不方便让其他人听见的内容了，让我猜猜，是不是和周六有关？蓝忘机差点呛着，道：并非。魏无羡，哦，那没什么不能说的了吧？蓝忘机，狩猎许可你可考过了？魏无羡，当然考过了呀。蓝忘机，好。等等，魏无羡手一顿，灵光一现，眼睛也瞪大了。狩猎许可的考试要持续3天，神研专业考试的人多，学院干脆全员放假，没课，没试验，没值班。蓝湛提前问这个，难难不成？蓝忘机果然道：我订票，身份证号码发我。天啦！约会、度假、旅行。魏无羡心里炸开了一团团烟花，
比熙熙攘攘的食堂还喧闹灿烂。他掏出手机，刷刷一串数字发了过去，道：“发你了。哦，对，我得跟家里说一声，考试日不回去了。蓝忘机，还有魏无羡。还需要准备什么别的吗？少的话微信发，多也不怕，晚上拉个清单，咱俩分工合作呀。”蓝忘机摇了摇头，道：“不必。”魏无羡：“那是什么？”蓝忘机：“你今日格外高兴，有什么好事吗？”一提这个，魏无羡又忍不住笑了起来。他反问道：“蓝湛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毕业之后想做什么？”蓝忘机：“继承家业。”魏无羡：“果然。”他歪着头，乐滋滋地在心愿表上划了个勾，道：“我今天想通了一个人生的大问题，当然十分高兴啦。我决定，毕业之后你去哪儿，我也跟着去，反正咱俩专业一样，不存在放弃哪一方这种选择题。你回去继承家业，我就考进云深。”蓝忘机微微一愣，眼中带着几分错愕，好半晌没有回应。魏无羡心道：“哎呀，还不知道云深研究所是什么样的，看来有机会真要实的考察一番。”饭吃的差不多了，魏无羡便站起来，打算去找阿姨要打包盒，谁知向来规规矩矩，把餐盘还给回收处的蓝忘机竟也同时匆匆起身，连招呼也忘了打，把魏无羡拉到了僻静处。魏无羡一脸迷茫：“啥情况？这是闹哪一出？”蓝忘机郑重道：“魏无羡。”魏无羡：“咋？”蓝忘机：“我还年轻。”魏无羡：“魏无羡，我也不大呀。”蓝忘机：“现在谈婚姻会不会还有些早？”魏无羡。魏无羡出离震惊，呆若木鸡，瞠目结舌，结结巴巴道：“谁结婚？”蓝忘机。魏无羡艰难地指了一下蓝忘机，又指了一下自己，更加艰难地道：“你是说我和你结婚？”蓝忘机脸上看不出端倪，但是声音分明也是纠结的：“能不能暂缓？”魏无羡对脸懵逼，他想说：“蓝湛，你想什么呢？谁要结婚了，谁要跟你谈结婚了？”但他转念又一想，结婚？蓝湛这么漂亮，穿婚纱应该很好看吧？中式的大红婚服绝对更加惊艳，然后我还能喊她媳妇、老婆、魏夫人，再光明正大的同居，美滋滋。真能这样，结婚似乎也没什么不好。而且看蓝忘机的反应，似乎也并不抗拒和他结婚嘛。于是他眨巴眼睛，顺着蓝忘机的话问道：“为什么要暂缓？我这么好的结婚对象，你还有什么地方不满意？”蓝忘机脸色依旧没什么变化，但是或许因为太震惊了，以至于在魏无羡的眼神逼视下，向后踉跄了半步，艰涩地道：“那先订婚，认识半年。”魏无羡还从没见蓝忘机这么失态过，简直破天荒头一回。他心里乐开了花，故作大度地道：“行啊，不过这个暂缓是打算暂缓到什么时候？给我一个确切的期限呗。”蓝忘机：2年。魏无羡：2年？2年太久了吧？咱俩满打满算也才认识了半年，2年能发生很多事情的。万一到时候你反悔了，我该找谁说理去？蓝忘机：那就等你满20岁。